交通部推动新车的安全评定，希望会当让消费者来做买车的参考。今仔日佫有公布2款新的车型的评定结果。也因为台湾有真侪奥多摆伫咧努力走，后年这个奥多摆嘛开始列入安全的评定。另外，也佫咧讨论敢要增加即马愈来愈侪电动车的项目。大力弄落，这是台湾新车安全评定计划 TNCAP 咧测验台湾人民车型安全程度。这摆测验的2款车辆分别得到4粒星甲满分5粒星的成绩。交通部为去年开始推动台湾新车安全评定，提升国内车辆安全，加做消费者买车的参考。去年已经有8款车型接受评定，测验项目包括成年人保护、儿童保护、过路人保护和安全辅助系统。因为台湾车路有侪奥多摆，未来也会针对台湾交通环境增加测验项目。最大的差异有2个部分哦。第一个部分呢，我们更加接近了那个 Euro NCAP 之间的落差，大部分是参考了2022年的 Euro NCAP 的这个测试的规章的内容跟平等的这个相关的程序，有考虑到国内的这个道路环境，特别使用的这个道路行人跟这个弱势的机车的骑士呢，去年的年底正式的一个核定跟发布的作业，那正式实施的时间呢，应该会在后年才会开始正式来实施。另外，目前测验的拢是食汽油的车，不过电动车是未来的趋势。敢会针对电动车的电池这块特有的设备增加测验项目呢？交通部甲车安中心拢表示，这部分嘛有咧规划。电动车相关这个平等的这个部分的话，大概就是今年跟这个明年大概就会有车型相关的这个平等结构出来。因为在国外就是有摆了几个小时，甚至摆了1-2天之后自己会烧起来。因为我们TNCAP是着重在对人的保护，就是撞击那一瞬间。所以目前国外事后烧起来是跟TNCAP没有直接关系。不过我们或许可以做备注，我们还要再讨论。去年计将测验8款车型，但是到今年因为预算无够，公费测验的车型剩4款。另外，再加上2间业者愿意自费检验，估计今年会测验6款车型。TNCAP 鼓励车商自费检验车辆，通让消费者知影车辆的安全性，提升国内的车辆产业升级。记者郭林玉凯台北报道。